好，今天是一个 Keychron K4 机械键盘的开箱。这个是一个深圳的公司，但是不对内销售。海外 YouTube 上面的博主对这个键盘评价很高。我们今天来看一下，但是深圳是发货的，发顺丰，2-3天就到了。好，箱子里面是一个说明书，键位说明。这个键盘是Mac 跟 Windows 系统通用的，而且它可以连接3个设备，通过蓝牙，3个设备之间可以切换，包括 iOS 和安卓。有一根 Type-C USB 的线，一个拔键器，还有附赠的几个键。因为这个是 Windows 跟 Mac 通用的，所以这送的是几个 Windows 系统的这个替换的键。接下来就是它的正身，哇，这配色相当的好看。主体色调是这种蓝灰色跟浅棕色的，左上角有一个橙色的键。它电池非常大，看一下啊，它电池有4000毫安时，这个相对市面上的蓝牙键盘，它的容量已经算是非常大的。它背后有2个可以调节高度的，这边是它切换的这个按钮，这里是切换有线和无线模式的，中间是关闭，这个是切换系统的，这边是 USB 的接口。它厚度非常厚，比一般的机械键盘还要厚一点。我们试着连接一下。连接方式是按着 FN 和数字键1、2、3。我买的是白色背光的版本。把灯关掉看一下。可以切换这个背光的模式。我买的是茶柔版本，它相当于是相对比较软的一个轻轴，比较适合打字，有段落感。跟之前我的轻轴相比，感觉上有一点点肉，但是还是不错的。但是这个高度的键盘一定要配一个手托。
看一下它在暗的情况下打字的效果。很喜欢这个感觉啊，是按一个键，它的相应的键会变亮。这个晚上打字应该是很好的一个体验。空格键按两侧也是可以的，应该有卫星轴，所以它的击打的体验还是不错的。这打起来很爽。这是一个96%键位的，它的相对于标准的104键键位，它的这个功能区是缩减了的，但是数字小键盘是保留的。如果比较喜欢全键盘的话，比较喜欢小的键盘的话，它有87键的版本，就是把功能区和数字键盘区域全都删掉。不错。